第十七届中国长春电影节系列活动2022长影之夜活动的现场，欢迎电影人回家。百年不离家，痴心未蹉跎。百年又等风，一心照山河。一腔爱情澈，浩荡襟怀向来客。我花下千秋缘，何缘阔。是你们的劳碌，是为了尽快享用春光。此时我们的距离。